好吧，那我要去见碧云掌门，亲自跟他交代一切。英子，哎，丫道童，你既然并非哑巴，亦非童子，如今也许应该改称你一声英子姑娘吧。好吧。你说要跟我交代一切，你说吧，啊？碧云掌门，我英子一日为武当的人，终身亦为武当的人，请不要以姑娘相称，还当我是个丫道童吧。你这妖女，不要再假惺惺的了。你干出这样歹毒的事，难道还想继续留在武当？程姬，不要插嘴，让她说下去。掌门，当日我英子在东阳走投无路，只身投奔中原，幸好得碧云掌门好心收留了我，才免我在外风餐露宿，栉风沐雨。掌门对英子实在恩同再造，请受弟子在此一拜。继续说吧。自从我在武当山上安顿下来以后，就受到了虚云师父的悉心照料，他从来没有嫌弃过弟子的不才，反而处处循循善诱，春风化雨，让弟子感到受益良多。只可惜我现在再也没有机会去照顾他老人家了，更没有办法去报答他对我的大恩大德。今日弟子又受到三丰祖师爷的错爱，让我成为他的贴身侍从，这更让我感到受宠若惊。这武当上上下下对我的大恩大德，我无以为报。可是今天呢？今天的武当却因为我一个人而掀起轩然大波，弟子实在是感到内心有愧，唯有以死来谢罪。暂时没什么危险，阁下的柔术出神入化，还加上忍术，我一看便知道是荒木慧恒大驾光临。废话少说，还不过来帮忙？跟我来。快，别动英子，我为你包扎伤口。不要大哥。英子，不快点的话你会没命的。不要大哥，我不怕死。我敢只身离开东阳，我英子早已把生死置之了度外，更何况死一点都不可怕，
就死得不明不白。好，我现在就回武当去，杀他个鸡犬不留。不要，大哥，不要！我英子已经亏欠武当太多了，恐怕今生今世也无法还清。我恳求大哥，不要再让英子白上加金了。英子，都是那些臭道士，害得你当众自尽，他们死不足惜，你还为他们求情。一山，英子。 你还有一件事想问你，英子，你问。我问你，薛云师傅，你告诉我实话，到底是不是你所害？英子，师傅武艺那么高，凭我的三脚猫功夫，你觉得我能杀得了师傅吗？可是师傅他是在温泉被害，更何况祖师爷他也是身中剧毒，这难道与你无关吗？英子，我……你干嘛打我？ 韩一山，你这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，我已经依你的吩咐毒害张三丰，事情办妥了何来败事？这江湖无中花，本是慢性毒药，无色无味，只要每天放入少许，就足以杀了张三丰。你刚一下手，便被人发现，你肯定是急功近利，想一下杀死张三丰。现在弄得东窗事发，坏了大事，还害了英子受了伤。黄木会衡，你可知张三丰非等闲之辈？ 要想他下毒，势在难于登天。如果不及早下手的话，更容易被人发现。一山，果然是你对祖师爷下的毒。英子，我也是迫不得已啊。你是我下的命令。大哥，祖师爷他早已经不管世事了，你为什么不肯放过他？英子，你不要忘掉，我们始终是东洋人。那些所谓的中原正派，知道你的真正身份之后，是怎样对待你的，还逼得你剖腹自尽。 我们对中原人绝不能手软。幸好伤口不深，未伤及武当六府。跟大哥回去休养一下，便可康复。大哥，你要带我回东阳？如今你身份已经败露，再不能在武当容身，正好趁这个机会做回荒木家小姐。总胜我留在武当，当个受人凌辱的哑道童吧。英子，你就跟你哥回东阳吧。 武当上下现在当你是奸细，就算你不回东阳，也绝不能回武当。英子，你就跟大哥离开吧。你回去吧，免得惹人怀疑。掌门，那个神秘人挟持哑道童而去。 不知道会否对他不利，你还叫他哑道童？无论发生什么事，在无极心中，他永远都是善解人意、温循善良的哑道童。我始终不相信他会干出歹毒的事。掌门不是说过，师父心境清明，绝不会看错人。师父那么悉心照料他，肯定也是相信他不是一个坏人。可是。 最近围绕哑道童身边接连发生这么多的事，难免惹人怀疑。那个神秘人所用的武功异常诡秘，看来并非源自中原，很可能就是东阳的柔术以及忍术，恐怕跟哑道童是同一路人。看来他极有可能是东阳倭人派来的细作。恕无忌得罪，在未有真凭实据之前，还请掌门不要先下定论，一则对哑道童不公。 二则，也会弄得武当上下人心惶惶。那么，一切留待把他带回来再说吧。我也好想看他怎样解释这一切。祖师爷，师兄。 只不过是闭目养神罢了。可是，你不是身中剧毒吗？虽然我身中剧毒，但要取我性命，又谈何容易呀？祖师爷果然吉人天相，可喜可贺。之前武当上下知道祖师爷身中剧毒，人心惶惶。现在看到祖师爷安然无恙，就可以安心了。大家无需为我忧心。 只是虚云惨遭毒手，终究难逃此劫。
我身为武当掌门，竟然会让虚云师兄被杀害，师兄你被人下毒，实在是惭愧的无地自容啊。碧云，无需妄自菲薄，如今正是多事之秋，不能自乱阵脚，否则岂不是正中了敌人的圈套？多谢师兄教诲，我必定会擒住元凶，以祭虚云师兄在天之灵。可这元凶是谁？还不知道，不过我细心调查过，最让人怀疑的正是贴身照顾你的雅道童。雅道童品性纯良，目光清澄，不像是穷凶极恶之徒啊。师兄有所不知，此雅道童并非哑巴，更非童子。哦，其实雅道童真名叫荒木英子，他是东洋柔术第一大派的千金。天地日月，阴阳有别，难怪他浑身散发出一种奇异的气质。原来是女儿身。其实他女扮男装留在武当是有苦衷的，他被家人逼嫁强徒，无法留在东洋，所以才会来中原呢。师兄，我正要向他查问究竟，便有神秘人来救走他。这个荒木英子显然并不简单。可是那个神秘人并不一定是救他，也可能那个神秘人就是元凶，想杀他灭口。稍安勿躁，这件事情疑点重重，当中牵涉的又颇为复杂，应该从长计议。虚云惨遭毒手，也是毋容争论的事实啊。虚云生前双目失明，境况堪忧，如今更遭逢此劫，实在令人痛心疾首。死后定要为他风光大烈。师兄，我当然不敢怠慢，一定把他的丧礼办得风风光光，绝不苟且马虎。虚云毕竟跟我师兄弟一场。碧云，我已经决定过几天亲自为他主持丧礼，送他最后一程。可是祖师爷，您的身子行吗？大家不必为我担忧，我当然安然无恙。得祖师爷你亲自主持虚云师兄的丧礼，总算得体啊。碧云，你先将这件事情跟武当上下宣布一下，然后广发武林帖，邀武林同道前来追悼，以免外界对我们武当情况胡乱猜测。师兄放心，我自会办妥。不急啊，我们先行回去，不要打扰祖师爷休养。弟子遵命。三峰祖师爷到底怎么样了？大家都无需忧心，祖师爷安然无恙，他还要亲自主持虚云师叔的丧礼。三峰祖师爷果然神人，我相信他会洪福齐天的。好了，大家都去准备吧，一定要办好虚云师兄的丧礼。是是。程进，广邀武林同道的事就由你负责。为虚云师伯办丧礼固然重要，可是元凶还未找出啊。韩以山追捕那个东洋妖女，到现在还没有回来，难道也遭毒手？掌门，掌门，弟子无能，让雅道童逃脱，请掌门恕罪。岂有此理，早料到你会误事的。我们一块追捕那个妖女，抓回来严加审问，我不信她不肯吐真言。走。站住。程进，你身为大师兄岂可以如此鲁莽？掌门，那个东洋妖女是追查元凶的唯一线索，如果让他逃之夭夭的话，那元凶恐怕永远找不到了。难道你还不明白祖师爷的苦心吗？祖师爷素来闲云野鹤，绝少露面，如今却提出要主持丧礼，为了什么？其实这次祖师爷主动露面，就是为了消除武当上下和外界的种种猜测和疑虑，也趁机不让那些凶手再为非作歹。还是无极领会祖师爷的心意啊。我们武当弟子一定要上下齐心，绝不能自乱阵脚。
让任何想对武当不利的人有机可乘。多谢掌门教诲。义山，你起来吧，金子不会怪罪于你。多谢掌门。好了，大家都回去吧，像平日一样干活。是是。无忌，听说你见过祖师爷，他的伤势怎么样？并无大碍啊，明明中了毒，怎么会没事呢？祖师爷无恙，不值得高兴吗？啊，当然值得高兴。奔恒兄，令妹的伤势如何？经我努力抢救，暂时无大碍。刚才所给你的，就是华山万灵金疮药，主治外伤，功效显著，你就带给令妹吧。在下心领了，我们皇母家也有家传的外伤圣药，无需阁下担心。正是阁下的独断独行的性格，误了大事。马掌门，说话可要当心呢。本来可以不动声色地毒杀张三丰，除去心头大患，只可惜有人鲁莽行事，到头来欲速不达，功亏一篑。马掌门，下毒一事虽然东窗事发，可是张三丰身中剧毒，根本不足为惧。阁下所说的纯属是猜测，你没有亲眼见过张三丰。张三丰他的武学修为非常人可比，我们绝对不能鲁莽行事。可是我们不知实情，难道要守株待兔下去吗？哼，既然如此啊，那就让我在武当的细作来找出答案。切记如此，正所谓敌不动我不动。弟子求见掌门。进来。掌门，弟子刚收到武当发来的验文。下去吧。哦，武当邀请我去参加虚云老道的丧礼，而且似乎还会广邀武林各派前去。那虚云老道啊，在武当的辈分甚高，武当为他邀请武林各界人士参与丧礼，也算是合情合理。可是主持丧礼的是张三丰。张三丰已身中剧毒，怎么能主持丧礼？那江湖五中花毒性如何呢？江湖五中花本来是慢性毒药，每日下少许，假以时日，毒性深入五脏六腑，任凭你有绝世武功也会丧命。但假如加重分量的话，令人急性中毒，即死无疑，无药可解。那么何苦张三丰这次又可以出来主持丧礼呢？当中会不会有诈？会不会是武当想从中找出元凶？又或者是缓兵之计？哼，我就不相信。张三丰中了大量的江湖五中花，还不时时死去？好了，大家不要胡乱猜测了。正所谓敌不动我不动，敌若动我先动，也正好借这个机会去试一试张三丰是否真的中毒了。那如果张三丰真的无恙呢？那就当是去武当慰问一下，免得他们怀疑到我们头上了。正所谓知己知彼，看来这次还真的要走一趟了。虚云师父，您生前对无极关怀备至，不忘教化，大恩大德无以为报，只希望你早登极乐，当个逍遥神仙。亚道通的为人您最清楚，如今武当上下都怀疑他与您的死有关，更把毒害祖师爷的矛头直指向他。亚道通的身世本已可怜，如果连武当这一唯一栖身之所也不为所容的话，境况不堪设想。希望您在天之灵指引武当早日找得元凶，为他洗脱罪名。祖师爷，
虚云师兄，你我师兄弟一场，你却先我而去，只叹世事变幻莫测。无极心存善念，念念不忘恩师，虚云没有看错你。多谢祖师爷。起来吧。是。这是冥冥之中注定的缘分，也是你应得的奇遇。祖师爷，你现在当着虚云大师的面，把我教给你的太极十三式、手四式再认真的演练一遍。是。到这个地步，请祖师爷指点迷津。你也不能责怪你，当日我只传你身法，却没有把心法口诀传授给你。今日我便把太极十三式的心法口诀传授给你，望你好自为之。此话何解？你只需用心听我说话便是。太极拳以十三式为法，以阴阳互为，以无极生太极的理念为主，参以天地风云、日月轮变，以飞禽走兽之神行，远取诸物，近取诸身。你要谨记鹏、吕、己、按、采、列、肘、靠、进、退、固、判、定，这十三个字乃是太极拳的精髓所在。所谓长拳者，犹如长江大海，滔滔不绝也。鹏、吕、己、按、采、列、肘、靠，此为八法。进步、退步、左顾右盼、中定，此为五行。鹏、吕、己、按，即干、坤、坎、离四正方；采、列、肘、靠，即顺、震、兑、艮四邪在；进、退、顾、判、定，即金木水火土也，合之为一，则为十三式。原来太极十三式的含义极其深奥，无极恐一时不能尽解。时日无多，一定要谨记在心。太极拳是根据天地阴阳二气的理论，调理人体内五行之运转，以巧打变化而成的一种拳法。这种内固精神，外似安逸，迈步如猫，行动犹如抽丝的拳术，此拳法最注重形圆取象，练气凝神，不躁不僵。其技法最注重浑圆的内力，沾髓走化，刚柔相济，以达至天人合一的最高境界。这是太极的最初口诀吗？无极实在一知半解，敢请祖师爷把口诀融合招式演练一次如何？虚云师兄健在，就会对你循循善诱。只可惜，他已与世长辞了。想当年，我投身师父门下，与师兄暴戾风雨，蓦然回首，历历在目。如今你我尘世缘尽，天人永隔。去找掌门了。此事万万不可张扬。可你伤势不轻啊。我身中剧毒，但是以内力
欲压住毒刑。祖师爷内力深厚，一定压得住的。这并非中原的毒，恐怕中原无人能解。我之所以传你口诀心法，且没有演练一招半式，那是因为只要我一动真气，便会毒性攻心，气绝身亡。既然祖师爷受伤不轻，那为什么还要坚持主持师父的丧礼啊？许为武当付出太多，但却没有得以回报。如今他已身故，必须要风光大葬，送他一程。还有最重要的是，我必须假装安然无恙，以防此时外敌侵犯。原来祖师爷有那么多的苦衷，估计实在汗颜。我只担心丧礼上会有失别，但凭边缘一人之力，又何以应付得来呢？因此我把太极十三式的口诀心法传授给你，望你武功更上一层楼。这是我太极十三式的口诀心法，好自为之。无忌何德何能？你无需妄自菲薄，武当上下论资质论人品，你是第一人。只是将如此重任交付于你，难为你了。无忌不才，但凭祖师爷知遇之恩，定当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掌门有心，张真人，冒犯了，请恕罪。严重了。今日承蒙各位武林同道前来祭奠虚云师兄，三丰在此谢过。张真人，碧云掌门，看来张真人身体抱恙一事纯属谣言而已，我等不便打扰，先行告退。不送了。告退。告退。丫头头，不要做傻事。将它全部吞下，以报武当对我的大恩大德。英子，你干嘛又要自尽呢？你误会了，我不是要自尽，我只是想以身试毒，向神农尝百草，找到救祖师爷的秘方。谁会相信你的谎言？英子。
英子，英子，段恒兄，这是我们华山的万灵丹，虽不能解百毒，但至少可以保住灵美的心脉。请问阁下是？上面只是弱流女子，你们武当为何苦苦相逼？你们太卑鄙了！阁下原来是英子姑娘的兄长，请听老道向你解释，英子是自己走到灵堂前服毒的，并派并没有对她动过分毫。不必多说，段恒兄，华山派今天一定会助你讨回一个公道。今天我就让你领教一下东瀛第一武术流派荒木家的厉害。阁下，请勿生气。住手！让开！原来当日救走令妹的就是阁下，你就接招吧！你先把英子送回华山。 情。